又到假期，那没有什么角色好玩的，咱们来玩一下暴力美学里面，这是暴力美学吗？应该是吧。这个修补匠啊，这玩意还挺有趣的。我刚才有试了一下啊，它那是有一个专属的炮台啊，口袋工厂很厉害哦，发射150%的工程学的伤害，并且呢会发生爆炸，而且呢我们站在这里面啊，是可以每秒给我们恢复10%的生命值，而且这个工厂啊是共享我们的护甲范围最大生命值还有攻速的哦，所以呢它是可以成长的，但是好像也是可以被打掉的。不过我刚试完的时候并没有被打掉啊，每隔15秒呢还会轰炸一波，实际范围加200。不过呢，元素伤害啊什么的伤害我们都是没有的，只能加工程血，并且呢武器栏也更少，但是还是不错的。我们来试一下哦。好，那我们开始游戏哦。可以看到呢是这样子的哦，而且呢，工厂就是这个样子了。它会发射出这个小兵哎，还飞出去找敌人，然后产生爆炸哦，感觉还不错哎，感觉蛮厉害的，而且会自动寻找敌人哎。你看跑来跑去，哪里有敌人它就会去哪里哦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爆炸范围啊，来，爆炸范围，就一点点哦。不过爆炸范围呢是可以增加起来的哦。你看，15秒就会轰炸。那我们要增加伤害的话，就给它加工程学哦。不然的话，我们就加点最大生命值啊、攻速啊，什么都可以。有就点吧，生命值加一点吧。它最好不要被打掉。它如果被打了，咱们好像就没有战斗力了。有没有幽魂扳手啊？不过咱们应该也不用靠自己去打怪哦。就随便拿点什么东西吧，工程学要的。工程学加上去呢，它伤害会增加。我们三点工程学，它就有12点伤害了，还不错。它这个好像也不需要攻击范围吧？不过我们范围加上去，是不是这个安全区就会大一点啊？我们站里面呢是可以回血的。我先来掉点血哦，哥们，臭小子，这个太强了，我根本掉不了血，可恶！来来来，撞我一下，算球吧，等一下再看哦。再来点工程学哦，伤害先加上去了，其他再说。而且呢，它是范围伤害啊，就炸起来的话，一炸一大堆哦。如果伤害加起来，我们防御力也不需要搞。我想拿幽魂扳手哎，不过随便吧，就乱拿好了。像这个护甲工程学咱们都要啊，护甲这个东西也会增加。哎，而且这玩意是可以产生暴击的，我刚才有看到哎。现在是打过去19/19哦，我反正刚才有看到一个38的，没有吗？这边有个38哦，左上角。可以产生暴击的话，咱们就可以通过它来那个暴击打钱了。哇，持续范围好远啊，200%有点东西啊。我们只要走这么远，就可以把材料全都吸过来了，那也还不错啊。这个角色还是非常轻松的哦。我们只要往这中间一站，然后自己加这些属性就可以了。一定要把中间那个工厂给它保住哦。暴击率也可以加一点哦。如果没有的话，就可以加一点哦。没有什么东西其他可以选的话了。我们这个角色就叫修补匠嘛，就是专门要修补那个工厂哦。15%的最大生命值会转化为工程学，3点生命值变成1点工程学。我们工程学修改呢是有增加50%的，所以这个转化应该是比较划算的吧。来一个，那我们接下来如果没有那个工程学的话，就可以点生命值哦，再拿去转换。哎，幽魂扳手来了一个，不错，下场敌骑工程学加50哎。哎，不过这可以转化吗？如果50的话，哦，这是生命值转换成工程学，我们还没有工程学转换成其他东西，所以这玩意就先不要了吧。这种类型的东西也不是很好拿，因为它是独特的哦。这个角色前期很强哎，我基本上往中间一站啊，就根本没有怪可以碰到我们哦。那就不知道后期怎么样了，因为毕竟工程学嘛，它的上限呢是比较低的，开始轰炸了，这轰炸感觉也挺厉害的，而且轰炸的范围爆炸范围很大呀。我们可以加点爆炸伤害哦，100%伤害咱们是不能加啊，爆炸伤害应该是可以加吧，它应该是属于爆炸伤害啊。移动速度也要加一点，哇，移动速度-23哎，有点多哦。攻击速度也可以啊，反正这几个属性有看到咱们就加一点啊，工程学也来一点吧。哎，这没用啊，好家伙，来了个好东西，可惜咱们伤害是修改减少100%了。哎呀，要算球啊，生命值来一点，幽魂扳手实际上也没用的，我们也杀不了敌人嘛。用这个武器，就他们基本上，已经满了，好家伙，基本上是靠近不了我们的。最大生命值再高点啊，炮台呢也可以买一点啊，暴击率。像这种减伤害的，对我们来说是没有效果的，就已经不是负面属性了，还不错啊。我看一下它的生命值现在有多少了，我等一下转化了，它生命值是不是也会少掉啊？现在是63哦，那我们等一下到第7波的时候看一下，就我想知道是我生命值加上去，它是直接增加上去，还是说跟随我的生命值变化？应该是跟随我生命值变化吧。我现在30点，它63嘛，那它本身的生命值呢，应该是33点嘛，应该是33哦。我现在只变成27点了，这个就不要了。 AI 作画，每5秒加10%的伤害，每5秒减1工程学，这没用啊。工程学加3可以，移动速度给它加上去吧，负的总归是不太好。元素转工程学，平常我是要拿的，但是现在没用的，咱们元素伤害-100，喝点热水。我这边又买了点生命值，我现在是35，那照理来说它应该是加多少，它应该是68是不是啊？不知道了，出发一下看看。哎，扳手没锁，
我这边拿了那个，看72，不知道怎么算啊，随便他吧，等一下再说了。哎，站中间竟然不会回血，有回血吗？怎么一直站着我，现在还是4点血？好家伙，我也回血了。哎，可恶啊，这个咋整啊？不是每秒10%吗？回血回不起来可不太行啊。等一下嗝屁了。哎，不是10%吗？每秒回复10%生命值，并发射额外子弹。死奇哦，好家伙，死奇啊，死他啊！我们要站在这里面，他子弹会发射更多，而且还会回血，行吧？咱们是修补匠，不是他修补我们哦。好吧，了解了。哎呀，那东西竟然死了！哎，没了，怎么死的？我都没注意啊。咱们看来得多加点护甲。哎，可恶啊！这个不太行哦，他死了之后就不会再有了。哎呦，难搞哦，护甲赶紧搞一点，不然打 boss 等一下不好打哎，打 boss 很难搞这样子。看来咱们自身也要有一点战斗力了，多搞点炮台啊。咱们现在呢工程学挺高的，炮台搞上去应该也还是不错的，不用完全依赖那个。这个普通的咱们就不要了，完全都拿幽魂扳手。护甲再搞一点啊，收获也来一点吧，乱来啊。他那个刚才怎么没了，突然就没了，我都没注意啊。66点生命值，可能是我们刚才跑到外面去了。我们如果一直站中间的话，他会发射额外的子弹，然后就会那个一点了，就会厉害一点了，总之啊，清怪效率就高一点了，就这些臭小子呢就打不到他了。哦，现在有点猛哎，看起来啊。而且这个小兵啊好像是子弹哎，就是子弹的话它就可以穿透了，它现在是一次性的，好像冲向敌人撞碰到他们就没了。如果咱们给他搞个反弹啊什么的，还有那种穿透啊，就可以增加他们的存活能力了，那样子应该还不错的。这边材料一大堆给他吸过来，咱们尽量要待在这里面啊，就材料到最后的时候稍微去吸一下就可以了。 OK， 有500多材料还不错，炮台多拿一下啊，攻击速度也要加一些，咱们主要是把它加上去，把它如果搞不上去，咱们后期应该是不行了。护甲什么搞一点，生命值、生命再生啊，可以，那这不错。哎，实际上咱们可以锁着这工程学到等一下打 boss 用嘛，是吧？12波、10波、11，要锁好2-3个回合就算了，不然站格子还是有点难受的。这种一点工程学都拿一点啊，这个升个3级的炮台啊，3级炮台会好一点。哎，15%的工程学会转化成暴击，那没有必要吧？咱暴击那么高也没用啊。生命值来点啊！别说哎，咱们拿个小螺丝刀，真的有现在修它的感觉。如果把它这个机制改成啊，就螺丝刀越多，它回血越快哦。它现在是你不管拿什么武器，只要站在这里面就行了。如果改成只有螺丝刀可以修它的话，那就有点意思了。护甲再来一点哦，不要让它死那么快啊。猪这个哎，马上打 boss 了，50点那个工程学有没有搞 B58吧？不过 B58吧，咱们现在也是没有伤害了，哪里没用啊？那就随便搞点生命值吧，走打 boss 去哦。这个的话，咱们不要让他去打咱们的炮台哦。啊、好家伙，刚说不要让他去打炮台，咱们尽量让他攻击我们哦，就不要让他往炮台的方向集中伤害哦。现在完全靠这个炮台去打他。不然的话咱们还是不好搞的。哎，咱们生命力很强哎，就怼着他撸哦，臭小子啊，他只剩1点血了。哎，不行不行，去上面吸点果子哦，还是小心一点哦。而且呢要尽量在这个炮台中间哦，不然就没什么伤害哦。 OK， 最后一点点生命值再给他来一下，这攻速有点慢呀，好家伙，我应该多加点攻速的。 OK， 搞定了。哎，他的那个呢，哦，箱子被我吸了。攻速加起来之后啊，这些飞出去的小人也会变多，还是得多加点攻速啊，去外面材料吸一波行。哦，壁虎爸爸有点想要，但算了，铁针可以哦。哎，这个就可以锁在14波了，咱们存几个回合钱啊，到时候14波伤害可以加很高，打死他。我现在已经73点伤害了。好的，我们现在是75点伤害，我买一下这个有多少，怎么还是75啊？他要开始的时候，可能要开始的时候再买本书啊，走。我开始马上就看一下啊，看他有多少啊，来190。哎，好家伙，这不给你P打出来，臭小子。哎，而且这个很弱哎，这个刚好是那种啊，就是我们比较克制他一点，他不会一直攻击这个方向就可以了。哎，臭小子，哎，臭小子，再见了。有点东西哦，那我们可以多存几个啊，到时候打 boss 的时候一下子给他加上去哦。这个对咱们还是蛮友好的那玩意，不过现在攻速还是太慢了，而且是我没有注意嘛，还是一直没有出现那种穿透啊或者弹射的东西啊。如果有那玩意的话，这个小兵呢存在的时间就会久一点，攻击次数就会多一点。现在只是一次性的小兵，好，最后几秒钟咱们就出去啊。咱们出来之后，他好像发射的确实有少了，就剩几只了。如果站中间的话，发射就很多，幸运硬币也行吧。
这些数就不要了，暴击那就加一点吧。我现在幸运都是负的，这可以哦，加工程学呢，加幸运。哎，那我们加点暴击吧，加点暴击哦。突然有点像想要那个工程学转换成暴击的东西，然后再配合上像宝宝这些搞幸运值哦，也可以哦。哎，爆炸范围来了 ，nice！ 而且这个也来了，这个工程学再拿一点哦，这个给他锁了，到时候留在18波打 boss 用。咱们依旧存钱哦，现在战斗力绰绰有余了，已经有这么多炮台了。不过炮台不是很集中哎，我记得这个模组里面是有一个可以让我们炮台集中的东西，就如果生存在这个圈里面的话，到时候咱们就非常的舒适了。就可以在这个圈里面生存了，嗯，看能不能拿到吧。拿到就是跟工程师一样哦，生成的东西呢都会在你附近啊，甚至这些炮台。别说咱们这些小炮台也很强哎，打过去有100多的伤害，上面这个小的呢打过去也50多，还挺不错的。工程学转成攻速，一点工程学，三点攻速，划不划算啊？不过攻速咱们也是有用啊，它也是有增加攻速的，攻速快也未必是快手，来一个吧。来一个，哎呀，好像不对哎，咱们工程学是最划算的，因为工程学是有增加 50% 的。这么算的话，嗯，算了，还是随便加点攻速吧，也不是不行。马上打 boss 了，这个给他买了，我这样子刚好有101的工程学。哎，我生命值只有25，有点少哎。等一下碰一下就死，来点生命值哦，生命值多买一点，咱们钱这么多，消费一点。扳手呢也给他换了吧，换成这个。哎，又一个 nice。哎，工程学转换成生命值，哎，这可以哦。哎，还有工程学转换成护甲嘞，哎，这不错，多少东西哦。刷新50多，这个买一个90多买了，再来多搞点生命值。小精灵可以哦，都来，再刷一波，这直接合满哦。OK， 转换成暴击也来吧，转换不了多少，走了哦，臭小子。来，让我看看哪个臭小子啊、哦！来轰他！我现在伤害超高哎，300多！你看他血啊，一下子半条哎，好家伙，快没了哎！不过得小心一点，这臭小子还是挺猥琐的。就咱们现在生命值太低了，我怕这个叫什么组成被他偷了，等一下给他秒了就难搞了。生命值还是得多搞点，可惜没有拿到护垫啊！有拿到护垫的话就好了，我就可以一直存钱了。不然现在钱的话花掉就搞不上去了，生命值很难搞啊。这个反正得给大家搞肉一点的，我们战斗力全在这上面啊！这打过去300多啊，暴击一下600多呢。不过也就没几波了，提升很小了。看看这个箱子可以给我们开出什么好东西吧。到时候呢，有看到生命值就买一点吧。其他的也没什么好搞了哦，这不错哎，好家伙，刚说生命值，这有点东西啊。反正50的护甲会转化成最大生命值，那也太行了吧！我现在69点，等一下，哇，153点了，直接说什么来什么，这是。那闪避加一点哦，我就狗里面了。那接下来看、也没什么好买了，实际上。那行吧，就这样吧，再存两个回合钱哦，结束了。哇，这个生命值突然就到255嘞，超强哎。那就根本不怕死啦，我等一下稍微搞点护甲，就往这一站哦，谁来就死哦，臭小子。而且现在攻速很快啊，哔哔哔哔哔哔，你看这些臭小子飞出去哦。不过最好还是拿个反弹啊什么的，一直没有看到吧，可能。嗯，把钱花完吧，咱们也没有那个护垫啊什么的，三点生命值也要，都要工程学都要。我现在攻速已经150多了，好家伙，再给我来点那个吧，增加50点工程学的那玩意儿。哎，爆炸伤害咱们试一下能不能加下，现在是53点伤害，我拿一个呢，61哎，真的有增加哎，它是属于爆炸伤害的，可以哦这个。哎，60%爆炸伤害，这可太行了。我们现在伤害呢 ,61, 拿一个直接93啊，哇，没了。最后刷新一次啊，再来个泰勒吧，地图尺寸再缩小一点哦，终极对决，我生命值刚好200点哦。来，大家就关起来打哦，臭小子，来受死啊，直接好像他们没什么反应，哎可恶啊。不过他打我们也没什么反应啊，咱们现在血超厚哦，我这个炮台320的血，我自身就有200的血。哇，他们打我根本就不扣血，那我们就直接站里面就行了。来，我们往这个泰勒两个泰勒大哥边上一站哦，臭小子，一下子给他们那个掉。哎，怎么还不死啊？我以为很强呢，想不到炮台还是有点弱的。虽然看起来挺强，也还行了，也还行了。主要是我们生命值太高了，他根本就打不动我们了。那咱们输出也是可以的，我慢慢的给他磨死掉了。小炮台也挺多的呢，那还不错哦，这个。
哎，怎么又只剩65的那个、啊、哦，工程学转换成其他，我工程学就19点啦，这也太少了吧。攻速倒是挺高的，暴击这些生命值都很高，都被转换走了，不应该拿这个转换的，不然咱们伤害超高。不过工程学还是那个啦，就是稍稍有点弱啊，到后期就不会很强了。其他属性的话到后期会变得很强，工程学就前期比较厉害一点。那行吧，那咱们今天的视频呢就先到这里吧，那这里啥戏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